我感觉这不是正确的路。我的头好晕。欢迎来到墩墩熊修理厂。你好，墩墩熊，我的身体好重，可以帮帮我吗？没问题，跟我来维修车间吧。扫描车身问题有3处。先把这2个大南瓜取下来吧。要再想个办法了。搞定了。接下来把叉车身上的南瓜汁和南瓜皮处理干净吧。现在给叉车冲洗一下。再来打上泡泡。冲掉泡沫。吹干喽。哎呀，前面的货叉破损很严重，需要换一下。新的货叉换好了。看这些提升链条都生锈了，我们也来打磨一下。给滑轮滴上润滑油，润滑一下吧。太好了，货叉可以正常使用了。我们来加满油，这样你就可以更有动力了。谢谢你，墩墩熊，我可以继续工作了。一定要注意安全。货物交给你了。小朋友，叉车是很厉害的搬运小能手哦。它有长长的叉子，可以轻松举起很重的货物，快速地把货物搬来搬去。叉车帮我们完成了很多工作，我们快谢谢叉车吧。